佛告阿难：彼佛国中，诸菩萨中，悉皆动识，彻听八方上下去来现在之事。诸天人民以及云飞软动之类，心意善恶，口所语言，何时度脱，得道往生，皆欲知之。这一段经文，我们念了之后，你们的汗毛有没有竖起来？确实叫人汗毛直竖啊！佛说的不是假话，彼佛国是极乐世界，极乐世界那个里面的菩萨众无量无边，不可称计，没法子是去算数的。我们这个世界现在还不到70亿人，那连极乐世界小村庄都比不上啊！极乐世界人有多少啊？那些人可厉害啊！借习动识，这个动识就是天眼啊，变法界虚空界他都能看得清楚，动识就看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啊，你的一举一动他都看到，能不害怕吗？啊，彻听，一个动识彻听就是他们的天耳天眼，这叫三明啊，天眼明，天耳明啊，第三个是虚命明，你的生生世世他全知道，瞒得了谁啊？啊，你学佛是真学是假学他都知道啊，决定瞒不过啊！啊，八方上下就是方，再讲空间，去来现在是讲时间，啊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啊，去是过去，来是未来，现在，这是讲时间，啊，八方上下是十方，讲空间。啊，时空之内，他全听到、全看到。啊，我们起心动念，甚至于自己还不知道，那个念头很微细，自己还没不知道啊。哎，他们都晓得了。所以你真正念佛了，一点点小的恶念都不可以有啊，你还能干坏事吗？你以为人不知道啊？鬼神或者不知道，佛菩萨没一个不晓得啊。其实在一般状况之下，鬼神都知道，你怎么可以有恶念？怎么可以有恶心？怎么可以有自私自利？啊，人有自私自利是绝大的错误。为什么？他连因果都不懂。他要懂得因果的话，自私自利就放下了。啊，人所求的都是身外之物啊。
财色名食睡全外面的。啊，这些东西命里有的你丢都丢不掉。啊，他有时间因缘，时间因缘到了，你命里面的功名富贵呀，统统现前；时间因缘没到，他不现前，不是没有。啊，到了不是横财，命里有的。啊，你真正修善积德，啊，你命里有的会增加了。命里从哪来的？过去生中修的。你过去生中不修，你命里怎么会有啊？啊，绝不是你有什么能力，啊。你能够得到啊，不应该得到的这些财富，决定不可能啊！用不正常的手段、欺骗的手段得到了，是损你的德，而且呢，你的财还打折扣。啊，你本来可以，你有一千亿的财富，因为用不正常的手段，啊，得到的时候你只得到一半，得到500亿已经觉得不得了了。哎呀，我的本事其实亏了一半了，自己不知道，很可怜的，亏折了一半了。啊，如果用很毒的手段。啊，害人的手段而得到的时候，亏折的更大，可能你只能得到1/10、1/2，啊，10之8/9啊，亏失了。所以这个道理不能不懂。如果道理真懂得了，他不心里头不会再有这些念头。啊，财富它自然滚滚而来，来了怎么样呢？来了给大家共享。啊，有一些苦难众生，全心全力帮助他们，哦，那就不得了，你的财富就越来越多。啊，谁给我们做证明呢？阿弥陀佛就是最好的证明，一点私心都没有。啊，所以阿弥陀佛这个国度越来越扩大越大。啊，里面所有一切供养是越来越多，没有限制了。弥陀每一个学生跟他老人家学习，将来自己成佛，他那个世界跟极乐世界完全一样，这就是极乐世界的膨胀。啊，极乐世界确实无量无边啊！啊，每一个学生，这些菩萨们在极乐世界成就了，将来自己成佛建立国度，那都是极乐世界的分部啊。分部跟本部一样啊，好一点差别都没有啊。啊，这是阿弥陀佛的愿望。啊，阿弥陀佛决定不是说我的总部要大一点，你们要比我小一点，没这个一样的。人人都了不起。啊，一丝毫分别都没有。啊，这是我们不可以不知道的。我们看
念老的注解，动视天眼通也，摄听天耳通也，心意善恶，口所欲言，皆能制止。你看看，你的心念头，善是恶，口里面所说的，他没有不知道啊。极乐世界人都听到了，都看到了，乃至他心通，知过去至死，乃虚命通；至现在及未来，也属于天眼通。此通能与六道时时生彼之事，明晓无碍。明了，一点都没障碍。一切事有前定，前怎么定的？前面造的因，后头有果报，这叫前定。但是这种定，你要晓得，它不是一定的，它是活的。它会改变的。怎么改变呢？你每天那个念头不一样，本来是恶念，现在的文法转成善念了，那个果马上就改了。